新人女模特在拍摄照片时，竟被摄影师侵犯。Give it to me. Give it to me. Wait. Just take it, my little girl. 并且他的助理还在一旁将整个过程都拍了下来。而在完事后，摄影师还特意欣赏了拍下的内容。满意后，就只是助理让莎莉擦干净身子离开，但他立马就报了警。而在莎莉向警方讲述完了整个经过后，警察当即要起诉摄影师强奸罪，不料莎莉却愣住了，因为她根本就没想过指控。但警察可不会放任罪犯不管，随后就说服莎莉和男友先来派出所录口供。哪知通过询问竟看出，男友既是莎莉的经纪人，也是一个控制欲极强的人。他得知莎莉被性侵后的愤怒，并非源于心疼，而是觉得自己的私有财产被侵犯了。同时，警方又查到他有家暴史，因此由不得让人怀疑强奸可能是虚构的。Sally consented with Alvin to help her career. And she's claiming rape to avoid a beatdown from Matt. Yeah. 所以为了弄清真相，警方决定来一次钓鱼，就是由莎莉主动约见摄影师的助理，警察则在4周进行监听，并将一切都录了下来。What about those photos that you took? What happens if those wind up all over the internet? Relax. They're not even on the computer. They're on a separate SD card. 那这些照片就是证据了。警察当即决定去搜查，随后就手持搜查令闯进了工作室。哪知摄影师的哥哥班诺也在，而他正是时尚界的大佬，也总替弟弟摆平他惹出的事。但这次班诺却很配合，任由警察夺走相机，逮捕了摄影师。他则跟着来到派出所，一如既往的包庇弟弟，声称都是莎莉男友的错，他就是个控制狂。莎莉是自愿和摄影师上床的，可她害怕被男友知道，所以才谎称遭到了强奸，这倒与警察怀疑的一样。而摄影师也否认强暴，但警察不信，可他坚称是莎莉主动来找我玩玩的。至于助理，当然和哥俩的口供也一致了，而这让警方很为难，一时也拿不准真相是什么了。好在这时技术科终于找到了照片，从这上面来看，莎莉可是吓坏了。但检察官也指出对方可以狡辩，这是在表演，所以仅凭照片不足以起诉摄影师。可问题是，如果放他回去，摄影师肯定会立即潜逃出境的。因此，警察不得不硬着头皮，决定先把人抓了再说。当然也没放过他的助理，罪名都是1级性侵罪。然而，当摄影师被起诉后，法官还是判决了可以保释，但却必须交出护照。可当轮到助理受审时，摄影师家的人竟全部离庭了，显然完全不在乎他的死活。而这一幕被本森敏锐地捕捉到了，于是决定把助理当作突破口，主动找他谈起了认罪协议，只要助理指证摄影师就行。却不料助理竟对摄影师死心塌地，根本不会背叛他，并且还声称城里任何一个模特也不会。哪知警察还真想试试，于是就开始走访每一个和摄影师上过床的模特。虽然他们都表示是被摄影师强上的，可却又不敢不顺从，并且也不愿出庭作证，因为那样在时尚圈就混不下去了。结果警察3天一共走访了24名模特，至少有一半被迫和摄影师发生过关系，可他们都不肯作证，没办法，只能全指望莎莉了。却不料等到开庭这一天，莎莉竟突然变卦，不想作证了，理由竟是担心那些照片公布后自己也混不下去了。对此，检察官赶紧说明，庭审是不公开的，况且你还是未成年。哪知男友很是不幸，还让莎莉证明这完全是他自己决定的。见状，警察还想劝说，但却是什么效果也没有。看来莎莉是铁了心不出庭了。然而警察们不死心，他们猜测莎莉肯定是被男友控制了，一定是摄影师开出了让男友无法拒绝的封口费给莎莉，而这就属于干扰证人了。于是警方立马以此为突破口，再次审问了班诺。可班诺否认和莎莉有联系，倒是承认昨天她男友曾来持枪要挟，索要5万块，这不就是封口费吗？不料班诺竟转换概念，声称是聘用了男友当顾问，给的5万块是报酬。但警察明言这就是收买证人，可班诺坚决不认可，甚至狡辩这是在帮莎莉，只要男友有了钱，或许他就会放过可怜的莎莉。对此警察也一时无话可说了，于是又去找莎莉男友对质，结果男友竟狡辩称拿枪是当作道具用的，那5万块确实是酬劳，但这话鬼都不信。哪知男友竟立即让莎莉证明，莎莉当然支持男友了。而就在这时，他接到了一个电话，居然是班诺邀请莎莉明天为时装秀压轴。可在警察看来，这明显就是以此交换莎莉放弃起诉，并且在接着的交谈中得知，刚才来电话的竟不是摄影师的助理，而是他的大嫂。助理居然早已经离开了。虽然这次警方没有达到目的，但意外获知助理的事也是一个重要消息。随后他们又传唤了助理，再次谈起了认罪协商。不料律师刚辩护他无罪，就被检察官怼了回去。 Nora has admitted taking photos of Sally having sex with Alvin. Consensual sex. She's 17, and while New York may not be able to press charges, according to the feds, that constitutes child pornography. 这可把助理搞懵了。 Is that true? He knows it is. Punishable by 5 years for each image. It's just a tactic, Nora. A tactic? Nora, the Gilberts gave Matt $50,000 to consult. Sally is in the runway show. What have they done for you? 而眼见形势越来越不利，律师立马就要带助理离开，但却被警察拦住。 You know Alvin better than anybody, right? He's always on to the next look, on to the next model. You may feel different, but you know, he'll find a new muse. You don't understand what we have. I think that I do. He's gonna tell you that he's sorry and that he feels bad and that he loves you. But he had no choice. You've heard that before, right?
Alvin, this is the first time he's been arrested. The Gilberts protect their own. You're not his wife. You're not his family. You're the hired help. 这话一下就击穿了助理的心理防线，最终他交出了摄影师性侵的录像，使得警方终于有了铁证。接着就立即赶来了时装秀，准备抓捕摄影师，却不料找遍了整个现场，都没发现摄影师的踪迹，甚至哥哥都不知他在哪里。而就在这时，突然一声尖叫从后面传来，居然是有人发现摄影师被枪杀了，这到底又是怎么回事？不过好在本森敏锐地发现门上面有个摄像头，可以调取监控，但在提取视频之前，他们先审问了现场人员。结果班诺的妻子猜测凶手可能是莎莉男友，因为他威胁过他们。就这样，警察把男友请进了派出所，但他当即否认了一切，声称我的枪还放在家里呢。于是警察立马就去搜查了起来，并从枕头下面找到了他的枪。可是这枪根本发射不了，也从没有使用过的痕迹，因此排除了男友杀人的可能。但是为了保护莎莉，避免再被他控制，检察官最终决定以非法持枪罪逮捕男友。而就在这时，监控视频也终于找出来了，大家赶紧凑过来观看。哪知枪手很熟悉地形，故意躲在了监控之外，接连2枪打死了摄影师。不过本森又发现了状况，赶紧倒带，然后喊了暂停。很明显，摄影师在看到枪手后，他露出了笑容，表明他认识枪手，并不惧怕他，还是他很乐意见到的人。这也证明不是莎莉男友干的，而是为他收拾烂摊子的人干的。结果细思极恐，凶手竟是哥哥。随后警方不露声色，将班诺夫妻2人骗到了派出所后，再说出凶手不是莎莉男友，但班诺咬定就是他。结果下一秒警察拿出了证据，男友手上并没有火药残留，而真正的凶手手上肯定有。 So say you shot your brother, and then 5 minutes later you hug Sally, we would find gunshot residue on that dress. So CSU is going to pick up that dress right now from your atelier. You can't think my husband did this. Yeah, I can. 接着警察又直击哥哥的心理，明言你弟弟总是惹事，每次都需要你去擦屁股，而这次你的公司正在准备上市，可弟弟却被捕受审，所以你再也忍受不住了，毕竟少了他，你的人生会更轻松。而这果真就是哥哥的杀人动机。眼见已被拆穿，他也只能低头认罪了。而本次案件也极具现实意义，浮华之下往往藏着最肮脏的罪恶，权力与利益的诱惑很容易让人迷失本心，丢掉良知。